父皇和大哥给我找了个新差事。新差事？萧下锦衣卫百步谈冤，参见殿下。这么些年了，你只查出了个嫌疑。回殿下，萧下身为锦衣卫亲护，不敢不尽忠职守，滥伤无辜。殿下怎么想？不如咱们就请君入瓮。燕王已被辱，守北平而不战于北平，平坚城用骑兵。浪淘沙，遇见他如春水映梨花，挥剑断天涯，相思情。老四，父王，咱朱家人的天下得靠咱朱家人自己看护好。从今天起，你和你手下的人就是大明朝的眼睛跟耳朵。